自我介绍一下，我叫做 Rano。那我在网络上的笔名是叫做 Hot Hero。那我现在目前任职于贝壳放大这间公司。好，那如果说你想要下载投影片，那在右下角这边会有一个网址 backme.twpdashreels。好，那首先我先稍微讲述一下这个讲题，它会讲哪些事情。那里面没有什么奇淫技巧，也就是相对也没有比较多好笑梗，那因为要讲的东西其实非常的多。那这像是一个一年下来，就过去一年下来，我们在过去一些实务经验啊，所累积下来的一些过程，然后跟大家分享。那如果你是新的 Rails 的开发者，那你可能可以学到一些东西。如果你已经在 Rails 开发上面已经有过一些经验，那你可能可以知道更多的 gen。那甚至你也可以知道说，目前的媒体网站大概是怎么样去撑住一些大的流量。好，那如果说在过程中我可能会比较紧张一点，我可能就变得比较严肃，然后讲话会有点字正腔圆，再麻烦大家多多包涵。好，那贝壳放大，我们是全台湾目前第一间的群众募资的顾问公司。那我们从2014年10月到现在成立11个月，那我们总共辅导超过40个案件上到国内外的募资平台。那我们目前累积的金额已经超过2亿台币。那我们像是一个传统的顾问公司，再加上一些行销推广，还有一些平面设计。那我们是做一个统包式的服务。那募资专案从前面的提案咨询，到后面的专案执行，甚至到行销，到后面你募资完成的实体通路，我们也都有资源可以协助你们。此外，我们还有一些自己自营的活动场地，像是 Backhouse，还有我们自己的平面与影片的制作工作室，叫 Backwork。那另外我们有属于自己的募资工具，叫做 Backme。好，那我们最近就是相信大家可能都有看到，就是一个金轩的募资网站，目前在 Flying V 上面募资，在这个礼拜二上线。那我们从在这个专案上面，我们大概达成了3个第一。第一个是它是 Flying V 募资平台上面募资金额最高的，那也是最快达到募资1000万的。同时，它也是全世界募资金额最高的自行募资专案。那它在过去募资案件成立开始11个小时就达到1000万。那目前我刚刚看金额已经超过了2000万。好，那如果说你有下载投影片的话，这些图片里面都有附有连结。好，那另外一个是相信大家都有一些听过，工程师在微醺状态的时候，我们的生产效率是最好的。那我们有辅导一个专案叫做极地冰球，那它是标榜无杂质，可以让你品尝到风味最好的 whisky。那另外我们有在国外的募资平台上面有 Indiegogo 上面有月球灯，那 Kickstarter 上面目前有 Aqua，它是一个耳机的扩大器，那这我们就小小自肥一下。然后另外，那我再介绍一下我们的合作伙伴 TNL 关键评论网。他们是一群不满于现在媒体环境，想要做出一些改变的一群人。那他们觉得媒体不应该只是单纯的陈述事实，它应该也是可以是更多元、可以更深入的观点报道。我还记得他们的总编辑 Mario 讲过一句话：TNL 的核心价值从来不是提供很好的内容让你来看，而是他们希望很好的内容让你想来看。好，那其实，在贝壳放大我们刚成立的同时，我们其实接了很多案子。那同时，其中一个就是关键评论网的深度技术合作。那我们不只帮他们规划伺服器架构，甚至到后面的整个网站的 porting 转到 Rails 的这个过程，我们就是负责整体的规划与执行。那我想这也可以稍微解释一下，为什么一个群众募资的人，那会在这边讲一些跟媒体网站有关的事情。那此外，我们稍微讲一下，我们其实有一个自营的媒体叫做 CrowdWatch。好，可能有点离题，那我们就开始我们的今天的讲题。那我们主要的目标，我们是要从 WordPress 转到整个变成 Rails 的过程。那中间我们经过一个过程，是 Rails 前台加上 WordPress 的后台，还有它的 DB Schema。好，那在不知道大家对于 WordPress 到底熟不熟悉，我这边稍微解释一下。WordPress 它是一个 PHP 加 MySQL 的 Open Source 的 Project，那它主要是一个 CMS based 的 System。那它从2003年到现在已经有12年的历史。那在 Wiki 上面最新的统计数据分析的数据显示，它是在2015年1月
全球有前1000万大的网站，其中的 23.3% 都是用 WordPress 所架设的。它可以做到什么事情？它其实不只是单单我们所做关键评论网目前所用的 CMS 系统，它也可以是做成 EC 网站，也可以是做成校园网站，甚至是一些音乐跟电影媒体等等的网站。那它很强大的客制化主题，也可以把一个网站变得像是一个杂志一样。那也是因为这次要准备的讲题，我稍微去 survey 一下 WordPress 它目前的一个专案的大小。我们从 GitHub 上面可以看到，它过去12年来，它累积了超过30000个 commit， 那全球共有23个以上的 contributor。那在统计下来，它的专案里面，它有总共将近50万行的程式码，其中包含程式逻辑的 PHP 程式码就超过一半，有将近30万行。那感觉是一个这么大的网站，那我们到底为什么要去改变它？就是目前到底关键评论网为什么不太适合继续使用 WordPress？ 那我们这边就稍微讲释一下，我们大概分成三个点。第一个是客制化的难度，大家可以想象，在一个WordPress 它是一个文章编辑的网站，可是如果我们想要去做一些数据分析，想要去做一些使用者的行为分析，可是 WordPress 它的网站本身设计就不是用来做这些事情，它本身就是要去符合很多的网站需求。那如果我们今天要做一些大数据分析，做一些比较多资料的记录的话，其实 WordPress 的架构是比较难去实做的。甚至如果我们想要去做一些游戏化，我们想要做一些徽章系统，那我们有办法在 WordPress 架构下去实作吗？这我们要打一个问号。好，另外一个是 performance 的 issue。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去年大概11、12月吧，就是那个台北市长在选举的时候，关键评论网有跟外部的编辑合作，他们有转载一连串7部的《天龙无间道》。还记得在那时候我们刚开始合作，那我们在看到那个网GA 上面的数据，它线上人数一直往上飙，可是我们到了2000多人，即将要突破3000人的这个关卡，我们一直上不去。即便我们在 Linux 上面把机器开到最大了，我们 Cloudflare 也都开下去了，但它还是没有办法把线上人数往上升。那这有可能是因为我们对 WordPress 可能掌握度没有那么好，那也是可能我们找不到一些资源而导致。那也是因为这些问题而让我们萌生了想要去转换的一个念头。那此外也是在台湾里面，对于 WordPress 的开发者其实非常的少。那到底少到什么程度呢？那我稍微去 Google Trends 上面找了一下资料，在台湾我们搜寻 WordPress Developer， 资料是少到连 Google 它都没有办法显示。可是在其他国家，在比如说像在美国，其他的资料它的数据是一直在往上的。甚至我还有查到一个网站，它是专门 for Rails， for WordPress 网站的接案的 SOHO 网站。好，所以我们就开始用 Rails 去做一个转换的一个过程。好的，我们再拉回到我们的目标，我们要做到的是 Rails 前台加 WordPress 后台。那首先我们要去了解一下 WordPress 里面的 DB 架构，这是我从官方文件上面所截录下来的。它目前的网站现在已经到 4.3 版，它总共有约12个资料表。那12个资料表里面可以做到什么事情？它做到最少16种功能，除了我们一般所知道的文章、附档，还有一些标签与分类以外，它还可以做到这么多的功能。那我们这边简单的把它分成两类，我们把它分成左边是文章编辑相关的，那右边这边是我们比较不相关的，像是一些网站的设定、使用者资料等等，这些是比较 normal 的，那我们就不去详加做解释。我们主要是针对左边这两块，那我们再把它分成两大功能，一个是文章编辑，一个是标签与分类。好，首先是文章编辑。正常我们在做文章编辑的 DB schema 的设计的时候，我们可能会这样子做：我们一个文章里面会有很多个附档，一个文章里面会有很多个版本。那另外有一些比较固定的页面呈现，我们会用 page 另外拉一个 model 出来做设计。可是在 Rails 里面，在 WordPress 里面，他把这些所有我们刚才所提到的功能把它建立在一个资料表里面，叫做 WP Post。 那这里面它本身又包含了最少3个 association 以上，比如说它的版本，甚至连网站的 menu 它都把它记录在里面。
好，那我们再去深入分析这个里面的资料表的栏位。那我们可以看到，它是用 post type 这个栏位去记录我这篇文章到底是一般的文章呢，还是 page， 还是说是版本。那另外它这边有一个栏位叫做 post parent， 它去记录文章里面的从属关系。比如说我们这边的版本，它的 post parent 就会去记录它是属于哪一篇文章的版本记录。那此外它也有一些像是 comment status to pin 这种比较额外跟文章没有相关的栏位，那它就是用在一些特殊用途这种文章形态的使用。所以如果是一般的文章，它其实就是没有用的了。好，那在 Rails 里面我们应该要怎么去做？首先我们去建立一个 has many 的 association， 那我们的 class name 设定为自己，那 foreign key 就是我们刚才所提到的 post parent，跟它的 post type 我们把它设定为 attachment。 所以我们透过这样子的一个 Rails 的 association 的关联设定，我们就可以拿到文章里面的所有的附档。那版本也是一样的做法，只是 post type 我们改成 revision。 好，那接下来是标签与分类的部分。这也是 WordPress 里面其实它是最复杂，也是需要花比较多时间去理解的。那就我们尝试用一些方式来让大家去理解一下 WordPress 这边是怎么去做的。那它主要是透过三张资料表，第一张是上面的 relationship， 它用 object ID 去记录我们的文章。它这边为什么要叫 object ID 不叫 post ID？ 就像我们刚才所提到的，我们 post type 其实不只是文章，它也可以是一般的档、一般的版本或者是一般的附档。那这边再去用 turn taxonomy ID 去记录它到底是什么类型，它是标签呢，是分类呢，还是我们自己所定义的类别。那我们再透过这个类别，它里面这边会有详细资讯，我们都可以用。我们再回来查 wterms 这个资料表里面，我们去看它到底是什么名称。那实际上我们举一个范例来讲，假设我现在有一个政治的类别，那我们政治的类别它这边的 taxonomy就会叫做 category， 那它的 wterms 的名称在这里就会是 politics， 就 post tag， 那名称就比如说像是 firetrack。 好，那在实际 Rails 上面怎么做？我们先去建立跟 relationships 这个 association， 我们的 foreign key 设定为 object ID。 那接下来我们要去怎么抓到我们的标签？就透过刚刚所建立的 relationships去抓到我们的 wterms。 那甚至我们可以再更进一步的运用这些刚刚所建立的这个 wterms， 我们去找它的 taxonomy 类别是 post tag， 这样我们就可以拿到文章里面的所有的标签。好，那如果你想知道更多，我们可以到 WordPress 上面的官方文件上面去看。相信刚才讲了这么多，大家已经对于要怎么去实作 WordPress串接 Rails 可能还有一点疑问。那这边我们把用 ActiveRater 去串接 WordPress DB Schema 跟 Rails 前台的显示，我们去做了一个卷，叫做 WPDB ActiveRater。 它是一个 ORM 的 wrapper for WordPress Database 使用 ActiveRater。 好，那它的实作方式，它只要先在 Gen File 里面，我们 去把这个卷的名称加进来，那它里面就会安装后，我们就会有一个 WPDB 的这个 namespace。 那我们要抓文章，我们就直接用它的 namespace 去拿到所有的文章，甚至我们可以透过它去找到我们所有的标签、版本等等。那在 terms 里面，我们可以拿到我们所有的标签跟分类。那在更进阶，我们这卷里面可以去设定我们的 table 里面的前置 prefix 是什么。因为通常 WordPress 预设是 WP Post， 那如果我们有自己自定义的，我们可以把它设定在这边。那另外，如果我们想要更进阶的使用，我们想要把它的 Insert 多加一点功能，比如说把它多加一个 Function， 我希望文章里面所抓出来的作者，它是可以用我的类别。那这边我们也提供设定档，只要在 Config WP Active Record 点 YAML 这个档案，我们 User 的 Class 设定为 W User。我们就可以用我们自己所定义的 class 去当作是文章里面作者所抓出来的这个 object。 好，那让我们实际 go through 一下这到底要怎么运作。首先我们假设我们已经安装好一个 WordPress 网站，我们
需要开始串接，要怎么做？我们先定一个 Rails 的 project。好，那安装好完之后，我们在 Gen File 里面去安装刚刚的 WPDB Active Record 跟 MySQL 2的版本。那这边要特别注意的是 ，MySQL 版本我们要限定在 0.3.0 这个 range 里面，因为在今年9月的时候 ，MySQL 已经出到 0.4。那在 0.4 目前就我的测试是还没有办法使用的。好，那安装好之后就设定我们的 DB 的 config， 那我们的 adapter 就设定为 MySQL 2， 那我们再设定我们的账号密码，还有它的 host 的 IP。那安装好之后，我们去 Rails Console 实际看一下，我们就可以直接很简单的抓到我们的 post 的第一篇文章，也就是 Workplace 自己预设的。那如果我们现在已经可以拿到我们的资料，我们要开始实作，用 Rails 去显示我们这些资料，我们就只要去首先我们用一个 controller。那用完 controller 之后呢，我们在其中的一个 action， 我们去抓住所有的文章。好，那我们的 route 去设定一下，设定是我们的首页。那我们在前端 view 里面，我们很简单的先去显示它的三个栏位，它的标题、它的内文、它的作者。那实际上我们就可以用这样的方式简单的抓到我们的 WordPress 的所有资料。我们想要做到的目的就是让大家可以更 focus 在 Rails 前端去做效能的调校，还有一些前端的 user experience 的设定。好，那这边看起来感觉还是有一些草稿，有一些没有相关的。那我们再加些条件，我们可以设定我们的 post type 是只要一般文章就好了。我们的 post 的 status 必须要是发布的，它一些自动储存或是一些 anyway 的状态，我们都不要理它。那我们就依照文章发布的日期，从最新排序到最旧，那文章就会变成像是这样子。好，那我们再实际去 Workplace 里面新增一篇文章 ，Hello Ruby.com。那在前台里面，我们这边就会显示出来，我们的文章就在这里了。好，那现在我们做完了资料存取的部分，接下来是伺服器的部分。伺服器的部分，这是我们目前大概的架构。我们的使用者跟我们目前的网站，我们中间透过 Cloudflare 这个 proxy 来去分流我们的流量。当有大流量的时候，它可以帮我们承担；当我们有一些 access 或是一些比较流量的费用部分，它也可以帮我们承担。那此外，在 WordPress 里面，它提供一个叫做 JPEG， 它不只可以去优化 WordPress 的效能，我们把它当作是我们图床的免费 CDN。那在 WordPress 里面，只要你的后台是用 WordPress， 你就可以免费使用它的这个 JPEG 的 CDN。那它的网址就会是 i0.wp.com。那它主要有三台 server， i0, i1, i2。那在 Cloudflare 里面，我们可以去想，它其实还有一个功能叫做 Page Rules。我们去想我们的文章在编辑完成之后，其实它要变更的频率不高，因为当它准备要发布的时候，它已经确定好。它就是这样子的文章，所以我们可以去针对每一篇文章，我们去做全站的 cache。那我们可以在它的 page rules 里面去设定，我要 cache everything， 那我要把它 always online， 所以即便我的伺服器挂掉或是有什么问题，它也都不会去影响到目前使用者在观看这些文章的流量。好，那我们在这样架构下，大概做到什么样的成绩？我们目前这样架构下，我们可以承受同时在线数超过6000人。那我们目前伺服器的成本，我们控制在5000块新台币以下。那同时一个月，我们目前大概承受的平均流量是超过700万的 page view， 1亿2000万以上的 request， 跟400万、4500万以上的 UU。那还记得今年复兴航空坠机这个事件，其实那时候很沉重。我们关键评论网其实有一篇文章，它有在及时更新里面的最新状况。那这个最新状况里面，我们看到它的数字一直往上飙，其实我们内心是很紧张，我们担心我们的网站挂掉，担心这些使用者没有办法在关键评论网上面看到这些最新状况。那最后很幸运的，我们在新架构的第一次的考验，我们撑到了最高上限数是超过6000人。那这时候我们的伺服器 loading 其实还大概只有一半而已。
所以相信说我们之前的架构还是在 Linux 上面，那其实我们现在都已经搬到 AWS 上面，所以相信在有类似的事件，我们再把它往上撑到超过10000的，相信是没有问题的。好，那最后一个阶段就是把它全部改到 Rails 的部分。那这边我们主要针对它的后台有四大功能。那这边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就只针对 AT 的 Flow 跟多语系的部分来去做一些介绍。那什么是 AT 的 Flow 呢？它其实 WordPress 在2009年，根据它所过去所累积的这些使用者经验，它所定义出来的一个规则。那这也是关键评网目前所去 follow 的一个 rule。那里面主要有七大特色。那通常比较大的媒体网站啊，里面的编辑架构大概会是长这个样子。他们会有他们的作者，上面会有编辑，在编辑上面会有资深编辑，在更上面当然就是总编辑。所以当他们里面的架构，其实在几十人、几百人的状态下，他们是有一个分组的概念。而且他们的文章在正式 publish 之前，会经过非常非常多的步骤，从 ready to review 到 ready to check， 最后才是最后的发布。所以他们的每一篇文章都是经过非常严密的审核机制，去校正里面的错字、语法错误，或是一些用法上面的问题。比如说有些香港的用语，台湾人听不懂，那这些也都是他们在语录过程里面都会去找出来的。等他们都确定完成，他们才把文章整个 publish 出去。那我们想，在这么大的编制下面，几十位、几百位的编辑，那他们要怎么去看这些文章？因为每天产生出来的文章其实都是几十篇，那这边我就稍微截录一下 AT 的 Flow 官网上面的图片。那我们可以用形式力的方式去看到这个月我们有哪些文章发布了，那还有哪些文章在排程中。所以当总编辑他要去看他们网站里面的文章发布状况，他只要透过形式力，他就很简单的看到，而不是用过去我们这种很长条的历史的方式去看。此外，他还有可以去客制化他的过程，客制化他的文章状态，就像我们刚才所提到的 ，ready to review、ready to check 跟 publish。那最后，他也可以根据他所有感兴趣的、跟他有相关的变更这些文章的状态、文章的改变，他去订阅他的通知。所以他只要去看他这些通知，他就可以很轻松的做完他每天应该要做的一些routine的工作。那虽然现在 LINE 很红，虽然说现在 LINE 的群组很多很红。那可是，在每一篇文章里面，我们可不可以根据每一篇文章去做些讨论？那它里面有一个rule叫做 editorial， 就是 comments 这个功能。那它里面可以去记录编辑跟作者跟写手之间他们沟通的过程，比如说他的哪个字是有问题的，或者是说他哪个语法的问题，像我们刚才所提到的，他都可以把它记录下来。而且每一篇文章有他自己的讨论串。那我们就分享一下我们怎么做。我们使用 commentable 这个 gem。Commentable 的卷，它用法很简单，我们只要在 Model 里面去把它 include 进来，我们的每一篇文章就有拥有它自己的讨论串。那它里面用到的技巧其实是 Polymorphic Association。那什么是 Polymorphic Association？ 我们假设一个状况，一个员工他有很多张自己的图片，那这个公司里面的每一个产品他有很多自己的图片，那这些图片他各自又有他自己需要显示出来的资讯。比如说它是什么名字，比如说它的 EXIF、它的长宽等等的资讯。那正常我们的 DB schema 设计可能会是这样子：我们有一个 picture 的 model， 那可以它会透过一个 relationship 的 model 去 link 它到底有哪些图片。那产品也是一样，它会有自己的 relationship 的 table。那更进阶一点，我们可以透过同一张 relationship， 用跟刚刚 WordPress 的方法一样，我们去用 object ID。我们就可以 link 到同一张 picture 的 table。好，那在 Rails 里面，它有一个叫做 polymorphic association。它只要去设定它的 immeasurable ID 跟 immeasurable type， 去记录它的 class name， 它就可以去做到我们刚刚所提到的这些功能。那在 model 里面怎么做？我们在 picture 里面去 belongs to。一个 immeasurable， 刚刚我们这边所看到的 ID 与 type， 我们只要设定 immeasurable polymorphic， 把它打开，那这些 employee 跟 product， 我们去 has many 它的 association， 我们去 as immeasurable 就可以完成 model 的设定。
那在 migration 里面，一样我们去设定同样的名称叫做 immeasurable。那在它的 table 里面有一个栏位形态叫做 references， 那我们 polymorphic 打开为 true。那我们跑完这一串的 migration， 我们就可以产生出来刚刚这边所看到的 immeasurable ID 跟 immeasurable type。好，那接下来是 story budget。我们想一下，我们刚才所提到的这些编辑文章，它其实每个人都有他自己主要负责的工作。有些人专心写稿，有些人专心阅稿，有些人专心看整体的文章架构。那在这么多文章状态下，他要怎么去看到他的东西？看到他所想要看的资讯，所以就有一个叫做 story budget。我们用比较简单的方式去呈现这样的一个功能，我们用搜寻的方式去做。你都可以看到，我们可以看到文章的一些状态啊，或者是说他的文章里面目前我要去找哪一篇、哪一个作者所写的文章。那正常我们会怎么设计？我们的 controller 里面可能会这样子，针对我们所拿到的不同的 parents， 我们有 author ID， 我们就去找作者。我们有文章的型类别，我们就去找文章的类别，甚至我们有一些日期的区间，我们才去找日期区间的文章。那这部分有一个卷叫做 RainSec， 它可以去帮我们简单的做完这些事情。首先，它提供了一个 Field Helper， 叫做 Search Form For。那我们只要在我们每一个可以供它 Search 的 Field 里面，设定我们的栏位名称加上条件式。我们就可以做到刚刚说的功能，比如说这个底线左边就会是它的栏位名称是 name， 右边就会是 cont， 这个意思是 contents 的缩写。另外，它也可以很简单的用 association 直接去找，我想要去找它所关联到的所有的文章里面的标题是从什么关键字所开头的。另外，它每一个关键字可以去同时搜寻很多个栏位，比如说 name、description， 甚至连刚刚所提到的关联里面的栏位，我们都可以去做一起组合在一起的条件搜寻。所以在它的 controller 里面，它就变得非常简洁。我们只要用它的 RainSec 的 function， 它的 parents 全部都是包在冒号 Q 里面。所以我们只要把它，我们刚刚这边所提到的这些所有的栏位以及它的条件，都去把它丢进去，我们就可以做完所有的 filtering。那我们再去导出它的 result。如果你担心记录会是有重复的，我们只要把它的 distinct 设定为 true， 它就会是唯一的记录。所以我们刚刚所看到这个画面，我们用 RainSec， 只要去下好这些条件式。我们很简单的就可以去 找出我们所想要的所有功能，而且我们 controller 是非常的干净。像是在这边，我们如果日期区间我们要做，可以直接用 greater than and equal 或是 less than 这种我们一般常见的条件式的表示方式。好，那最后一个就是 user group。像我们刚才提到的，我们的编辑跟作者，它其实有一个分组的概念。还记得我们刚刚所提到的编辑架构吗？是有作者、编辑、资深编辑跟总编辑。那一般我们可能比较直觉，我们所想到的一个 DB schema 设计会是这样子：它会有一个使用者的 model、作者的 model、编辑的 model 跟最后自己管理者的 model。又或者是说，我们可以这样设计：我们的使用者，我们直接去简单的记录他的 user type 就可以了。那在 Rails 里面，它有一个功能叫做 STI。那它是透过我们刚刚所想的这个 user type， 这边用 type 去记录我们的 class 名称。那它的主要的目的就是希望同一张资料表可以给很多的 class 做使用。那我们只要在 user 这边去定义好它连接到这个资料表，那我们其他我们所想要定义的类型，我们都去继承它就可以了。就比如说我们想设定。作者只有作者有发布文章的功能，我们就可以把发布的这个功能只做在作者的这个 class 就可以了。所以说在 Rails 里面，它有一个保留字是 type， 那就是大家要稍微留意，未来在开发上面，我们在设定这些栏位名称的时候就不要用 type。那我们在做这个功能，就遇到一个问题，
我们这个使用者的角色其实它是有阶层概念的，他们是有大小，他们是有权位高低之分的。所以当如果我们要去找到编辑比编辑还要大的这些使用者，我们其实要去 include 最少两个 class。比如说我们刚才所提到的 editor 跟 admin。那又或者是说我们要去找资深编辑以下的使用者呢？你再回到我们刚才的 class， 我要去找 editor、author 跟 user， 我要去牵扯到三个 model， 这是实作上面我们不希望看到的。所以说，如果说未来还有再一次设计的机会，我们可能会把 user 这边直接用 Rails 的 enum 的特色，我们去把它实作出来，这我们可以简单的透过数字的大小，就去找到我们想要的资料。那除了我们刚才所提到的 AT 的 flow， 我们还有三个 part 想跟大家分享。第一个是接管使用，做编辑在做文章接管的功能，还有多媒体跟多语气。那我们想一个状况，他们的很多个编辑里面要编辑很多个文章，可是一篇文章不一定只有一个编辑同时在看，所以我们需要去做一些机制，让他们这些编辑可以知道哪一篇文章目前是谁在编辑。那他如果想编辑的话，可不可以？他可不可以就直接接管这篇文章的编辑状态？那我们使用了这个卷 message bus。那这个 editing 的 lock 是 WordPress 在 3.6 版本之后才开始加入的。那我们用这个卷，这个卷其实是在今年那个 Rails 的 conference 有一个讲者所分享的卷。那它其实不只做到我们平常所做的 SAPI server 的 web， server to client 的这个 protocol， 它连 server to server 的 protocol 都有实作。那我们大概是用这个栏位，我们用了一个 current editor ID 去当做我们文章的编辑锁头。我们只要这个栏位名称里面有值，我们就会显示说这篇文章目前正在编辑。那在文章编辑的画面，我们去订阅一个 channel。那这个 channel 的这个路径是可以自己定义的，它不会去受到 Rails 的 route 所影响。我们可以自己去定义我们自己想要定义的路径。那我们订阅完之后，哦，对，这边忘记提，我们这边的这个程式码是在 JavaScript 用 JavaScript 写的。因为当我们订阅到有人想要接管的时候，我们需要把使用者画面导开。那这个部分是没有办法实作在 Rails 后端的，所以我们把它实作在 Rails 的前端。所以当如果有一个人他想要去接管文章的话，他只要去 publish 同相同的 channel， 他就可以去做，他就可以去告知这个文章编辑者说有人要接管你的文章。好，那另外是在多媒体库的方面，这边我们多媒体库我们想要做的是新增选择一个图片之后，我们要把它加到文章的编辑器里面。那这个编辑器里面，想当然我们一定要用 address， 要用非同步的方式去处理我们的档案上传。可是我们现在才发现，其实浏览器它是不支援档案上传使用 address， 也就是非同步的方式做上传。那以前在 jQuery 的方式，它是这样子做，它会去新增一个 iframe， 隐藏起来的 iframe 塞在你的 form 里面。那里面 iframe 里面的内容就跟你的 form 是一模一样的。那等到你要做上传动作的时候，他就把这个 iframe 隐藏起来的 iframe 做同样 form submit 动作，把档案上传上去。那这个 iframe 它就被导到结果画面。那这个卷，这个 jQuery 的机制，它会再把这个结果复制回来我们原本的 form 里面。等到做完之后，它再把这个 iframe 删掉。所以对于前端使用者在操作上面，它是感受不到它有什么任何的异状。那在 Rails 里面有一个卷叫做 Remoting Part， 这 Remoting Part 我们在 Gen File 新增进去之后 application.js 我们去 require 它。那一般我们在做档案上传的 Rails Address 的部分，我们就可以照往常的设定，都不用去做任何变更，它就帮我们完成了。好，那再来是多语气的部分。那大家在关键评论网上面可以看到，他们现在其实不只是中文读者，他们文章也开始会有一些英文，甚至未来不排除会有更多的语系。所以在他们文章，他要去支援多个语系。可是比较麻烦的是，
我们这个多个语系，它不只是单单的内文要不一样，它连它所定义的标签、分类等等，他们也希望设定是可以有所差异的。那我们是使用这个卷叫做 Globalize。那在 Globalize 里面，我们就可以简单做到每一个文章它是有多个语系。那在多个语系里面，我们要怎么去实作？它有不同的 tag， 它有自己独立的版本控管。那我们用 Ruby 里面的语法 module for， 我们去找出 Globalize 这个卷里面所定义每一个版本的 class， 它叫做 post 的 namespace， 然后它的 class name 其实是 translation。那我们去重新定义它，我们把 tagable 就跟我们刚刚 commutable 是一样的。那有一个卷其实叫做 tagable。那版本控管部分，我们是使用 paper trail。我们只要在 initialize 里面的设定去加入 module info 这样的一个动作，我们就可以把每一篇文章的版本，它们有各自独立的标签，各自独立的版本控管。好，最后也要进入尾声。那在关键评论网，它其实现在已经有自己的 Android APP， 那 iOS 的 APP 目前也快要审核可以上架了。那有兴趣的都可以到这个网址上面去做下载。好，那想到手机 APP， 我们第一个反应到就是我们要写很多 API。那一般我们在 API 上面，我们会针对我们所想要去找到的类型，我们去定义不同的 action 去做处理。好，这时候我们要找到一个圈叫做 hash scope。那在 model 里面，我们会去定义很多的 scope function。比如说，我们以它上面的范例来做简单的介绍。我想要去定义一个毕业生，那它可以说我要去找到哪一个时间区间里面的毕业生，或者是说他现在是几年级。好，那在 controller 里面呢，我们只要去记好刚刚我们所在 model 里面定义的这些 scope function 的名称。我们再回到 controller 里面，我们用 has scope 它所提供的这个 helper。我们去用一样的名称去定义，甚至我们可以去指定我想要接收的这个栏位形态是什么，比如说是 boolean 值，或者是说我这个 period 我要去找 started 跟 ended 这两个栏位把它输入进来。那在它的 action 里面，就只要用 apply scopes， 我就可以把这些条件式全部串入，它就帮我找到我想要的资料。所以在 API 端的后端设计，我们就可以变得比较简单一点。那对于手机端呢？比如说我要去找到 feature 这个栏位，我给它的网址就会是 graduations， 然后我们把这个 feature 栏位传进去。时间也是一样。那我们也可以用组合的方式来去实作很多个 scope function。那在整体下来，我们 API 设计的 controller 部分就变得非常的简单。那我们这次在实作后台设计上面，其实我们遇到一个跟设计师合作上面的问题。我们想想设计师他们在找主题的时候，他们会去找比较 fancy、比较华丽的，或者是说一些操作上面是比较流畅的。那在这些流畅的过程，其实背后隐藏了一个 jQuery 的功能，叫做 Pinterest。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在 Rails 4.0 之后，他们有推出一个功能叫做 Turbo Links。那 PJS 跟 Turbo Links 他们要做的事情都是一样的。我们在网站里面每一页呈现，他们会有自己的 JS， 会有自己的 CSS。所以当我们在做页面切换的时候，即使是在同一个网站里面，它的这些 JavaScript 跟 CSS 都必须要重新 loading。那这些重新 loading， 其实他们里面有共同的部分，我们是可以把它比较做存取。那 PJS 跟 Turbo Links 就在做这件事情。只是 PJS 比较不一样的是，它可以针对某一个区块去做取代。那这部分的功能在 Turbo Links 3.0 版本之后也会正式推出。那目前正式版本还在 2.0 多版。好，那在 Turbo Links 要怎么做？它只要在 Join File 里面去加入这个卷，那在 Application 的 JS 去 Require 它，我们里面网站里面所有的 Link 跟所有的转换过程，它都会直接套用。可是这边要特别注意的是 ，Turbo Links 它只会取代掉我们整个 Title 跟 Body， 所以当如果我们要使用 GA 或者是一些 Tracking 的 Script， 这些 Script 我们要记得放在 Body 里面，不然当我们在页面切换的时候，它其实是不会被执行的。
所以我们当时为了处理这个 Rails 的 Pages， 我们花了一两天的时间，把刚刚所提到的这些 Pages 的过程，还有一些这些 function， 我们都把它去除掉。我们大概去整理了将近2000个档案，那我们也花了很多个 commit， 可以把这些东西整理完成。所以当未来如果大家各位在开发 Rails 专案，有要跟设计师合作的时候，我们可以彼此双方特别注意一下，如果里面是有 Pages 的话，我们不要去使用它，因为它跟 Rails Turbo Link 其实是有冲突的。好，那最后我们也推出一个卷叫做 Rails Dream List， 它里面其实不是一个卷的实作，它是我们过去做一些功能的时候，我们把我们用过的这些卷比较好用的卷，我们把它整理起来，我们把它整理成一个 README。因为我们过去其实都是，因为像我自己本身，我在一年前还是以 PHP 开发为主，那是在创业之后我们才开始使用 Rails。那这些过程，其实我们在每次的实作过程知道更多的卷，我们再去改这些程式架构，其实花非常多时间。如果当初我们可以知道这些卷，那对于我们再去设计整体专案架构，再去实作上面，我们会非常的轻松容易。所以我们希望可以把我们过去所经历过的这些卷，我们都把它整理出来，分享给大家。就像是我们之前实作到后来，我们才知道 Takeable 这个卷，那也因为这个卷，那就稍微打乱了一点点我们的 DB 架构的设计，但影响不大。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如果说未来要去开发一些专案，或许可以从这个卷里面所整理的一些卷，去找到一些自己想要、自己网站需要用到的。那目前大概有几个类别。好，那最后，如果你想做一个媒体网站的话，你可以仔细研读一下 Ataflow， 去定义好你自己的文章编辑流程。如果你的 WordPress 网站变得越来越大，越来越多使用者在使用，那你可以考虑把前台改成用 Rails。那千万不要去动一些把 WordPress 改到 Rails 这种念头，因为想一下我们刚才所讲的这么多的 topic， 其实我们还有两个大部分没有去跟大家提到，没有跟大家分享到，就是我们的 server 架构部分跟资料转移的部分，其实里面也隐藏了很多的细节。比如说像 server 架构，我们现在 server， 我们光要做资料的转移，我们原本是 WordPress 的专案，那我们现在是 Rails 的专案，那我们这两个专案的 DB schema 跟 model 其实不一样的。那我们应该要用 API 的方式呢，还是我们应该写 script 把它装在同一台机器？这些都是我们在资料转移过程我们在思考的。那最后我想特别感谢，就是在这个专案参与执行的过程中，所给予我们一些建议跟帮助的朋友们。那第一个是 iCook 的 Richard， 那其实在这一年他给我们很多卷的建议，还有在整体架构规划上面的建议。那另外一个是我们即将在这个月去美国 NVIDIA 实习的贝克放大实习生。好，那最后就是现在贝克放大跟关键题目网，其实我们都有在征求一些技术伙伴。那如果说大家有兴趣，或者是说有一些可以推荐的人，那再麻烦forward给我们。好，谢谢大家。其实我们现在已经写好一个 script， 把 WordPress 的资料全部转到 Rails 这边。那我想在这个过程，其实没有什么太多的技巧，就是更多的细心。我们把所有文章目前能够在关键评网上面前端所看到的这些资料，我们把它条列下来，当作是一个 checklist 去实作。可是我们中间遇到一个比较大的问题，是关于图创的部分。因为像我们刚才提到的，我们是用 WordPress 里面的 JPEG， 所以它的网址会是固定写实的。所以在这个网址，我们是不是在 Rails 里面的图创的网址也可以跟它完全一模一样？其实是有困难的。所以当我们在实作这个部分的时候，我们现在目前的做法，我们是另外开一个栏位。如果它是 WordPress 的图片的话，我们就只记录 WordPress 的网址，那我们图创继续留着。那在新的 Rails 架构下面的后台图
片上传部分，我们是沿用 Rails 的架构这样子。所以在整个资料转移部分，我们其实没有去，我们不是说没有去做这件事情，而是说我们已经做了。我想请问一下，就是我对于那个权限控管的部分，我觉得疑问啊，就是我们有没有考虑使用康康，去用角色背景的方式去做权限控管，而不是就是一直继承？因为假设我现在有个角色，我是不是就要继承好几个东西？就是如果用角色方式，比如说 A 角色它可以做 A、B、C 三件事情 ，B 角色可以做 C、D、E 三件事情，那如果现在多一个 user，那他就只要拥有 A 角色或 B 角色，那他就可以做 A、B、C、D 那些，就他就不用记那么多东西了。所以我想说，不能这样。好，那针对这个问题，我们把它分成三个部分来看。首先是关于程式码可读性的部分。我们基于程式码可读性，我们希望用 SPI 的方式，我们让这些程式码看起来，它可以更直觉的去知道说它是哪一个 class 里面。那如果说我们是用 enum 或者是说 gamepan 的话，其实我们的程式码会变成很长一串，比如说 user 点 public 点什么什么东西等等的。好，那第二个是资料存取的部分。刚刚我们所提到的比较多像是 class 它里面的栏位的资料跟 function 的名称，那这部分其实用 gamepan 我不确定到底可不可以做得到。那所以我们是用 SPI 的方式，先去把我们所有的角色类型的 class 所定义好。那此外，其实我们在权限控管的部分，我们目前比较常在用的是 Pumpy 的这个部分。那我们主要是去锁它的 function 而已。对，所以说在整个设计规划上，我们目前的考量是从这些方向去做切入。Any more questions? 抱歉，那个，请问你刚才所说的，你们所用过的那些 JSON list 的话，你有一个 OSN list 或是什么在 GitHub 或者对？是，就是我们看这边有一个 JSON， 那我们只要去 GitHub 上面搜取这个 JSON 就可以。那这是我们现在这个卷上面所整理下来的。那我们大概把它分成几个类别，比如说 user 会相关的，跟 active record extension 有相关。那其他像是比如说我们 production 上面我遇到的一些问题，我们怎么去做效能的调校，怎么去记录 log， 我们这边都把它整理下来。对，那如果有兴趣的话，大家都可以直接去 Google Rails Gen List， 然后加上 GitHub 的关键字，应该就可以找得到。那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问题？开放最后一个问题哦，如果有问题的话，请大家赶快发问。好 ，any more questions? Last questions? 请。我刚刚看你们把 WordPress 摸那么熟，你们有没有想过在 GitHub 上面，然后开做一个那个专案，就是用 Rails 写一个 WordPress？这问题非常好，因为我们像我们现在，我们也其实有找到一个 Rails 的专案，其实他已经在做 CMS 系统这件事情，他其实叫做 Spinner。应该是叫这个名字没错。那其实这个还是跟 WordPress 其实我们会有一样的问题。这些 CMS 系统，它究竟是要符合特定族群呢，还是符合大众族群？那我们从去做这些 project 的出发点去想，他们其实希望更多人去做使用。所以，当我们关键评网它开始慢慢走向他们自己的路的时候，它其实会有自己更多自己的特质需求。所以，在这部分，我们未来不倾向，我们不排除会把这种比较共用的部分把它 release 出来。那其余部分，当然还是会有所保留。所以在整个 Rails Open Source 的 CMS 系统这边，我们还在做考虑。OK， 好，那我们谢谢今天你的分享，那我们分享，那有什么问题？